秋霜，秋霜，我了解。今仔日恁会当见面，我淡薄时间给你，你甲伊讲清楚。我知影。来人，暂时退啊。我天天为你挂肠挂肚，偏偏送我一条的性命。我千辛万苦来找着你，你竟然要来嫁别，我算什么？甲秋霜你太无情了，天哥，请你相信我秋霜，我不是你一个讲遐尔无情义的人。我以为讲你死，阿爷讲咱两个无用，我都爱接受这个自私。但过如今看你阿爹自大，出现在我秋霜的面头前，当家连我更加不愿入宫，我袂去抵抗伊。你讲是真实的，哪路马上从你来去找死的？天君，你有想过无？明日咱人民间的感情一举用事，你莫讲讲只是一个小包，另外是大国，看出咱两个人感情引起战争，伤害无辜的百姓，你心何忍呢？秋霜，你讲起嘛唔对，但是变到安尼，秋霜，要不然安怎安排？真恐来害到你的大兄，杨哥，你那日中我变成你无所有哦，乾坤，看你为我道歉道歉，当家连我心肝内有担
算，我就会立功，我会看书办事，我会故意演电影，我会分辨。希望讲，你跟我会当保持一个联络。这，我非该交代你的心事。如果你有大事，就不应该传输。叫爸母了，来规矩了我再乾坤。你放心，就算在你面头前打你，会做小姨啊。来收收回，时间无早了，准备上飞机哦。就算来。Thank you.